本集封面故事，我们将带您到台中探访植物奶豆浆的达人，来吃块豆腐吧。李耀堂师傅要教我们做好吃的乡村豆腐。四季零食，来看彰化大城的花椰菜，看原来是外来种的花椰菜在台湾落地生根。校园说是风正夯，探访都市孩子的农园课。